你不是在昆仑虚吗？怎么忽然来桃林了？四哥，你可晓得阿离的凡人娘亲？我倒是听折颜提起过，他仅在天宫与这个凡人有过一面之缘，后来听说早就去了，留下小天孙一个人。怎么，你没问过夜华？我自打知道夜华爱过一个凡人，我就一直不想提起这件事，所以没有问过他。这人都没了，你还计较什么呀？我也觉得同一个死人置气很没意思。那你还哭丧着脸干嘛？四哥，夜华最初同我说他喜欢我，他说我便听着，可从来没有想过，这四海八荒一众女神仙里，他为何偏偏瞧上我？瞧上就是瞧上了，情爱这个东西哪那么容易猜想啊？这东华帝君明知道他和凤九没有缘分，为何还要和凤九在凡间牵扯呢？四哥说的是，但是后来我也喜欢夜华了，我们两情相悦，我也没想着再问他这个问题。现在仔细想想，我在东海第一次见到他，他就把我认作了团子的亲娘。四哥，您说如果夜华喜欢我，只是因为我长得像团子的娘亲，那我跟一个替身有什么区别呢？夜华爱那个凡人爱了300年，这300年来，他一直都情深似海，从来没有变过。怎的一见到我，就移情别恋了？我与夜华也仅有过数面之缘，若论了解，你理应了解得更深一些。他对你是不是情真意切的，还是别的什么？你自己难道就没有感觉吗？要不是今夜，我看到夜华与团子娘亲的人偶如此亲近，我是还可以骗自己，他对我是真心实意的。我爱夜华是因为我爱他这个人，但如果夜华爱我，只是因为我长得像团子的娘亲，他对那凡人的相思不得，转而求其次才找的我，他这种抬爱，我实在受不起。你还是活得太短了，有些事情深究下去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你仔细想一想，夜华平时待你如何？你再仔细想想，与一个死掉的人计较，又有什么意思呢？是，我不该活得这么糊涂。小五，哎，丫头，你干什么？怎么一阵风一阵雨的？前一阵子不是顺风顺雨，又要嫁人，师傅又回来了，整天笑得合不拢嘴吗？这天祖果然是和我们青丘相克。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唉，不知道，这小儿女之间纠缠的心思，搞不懂。不懂就对了，让他们自己去瞎折腾吧。先把药喝了，熬了3、4个时辰。又吃药？你该不会是为了报复我在昆仑虚下棋赢了你，故意往药里放了什么特别苦的东西吧？真真呐，真真，从懂事开始就总是喝药都是这样，老说我在里边放了特苦的东西。那特地跟昆仑虚弟子讨的，上好的桃花蜜。你把我当1岁娃娃哄啊？吃药配花蜜？
好吃。娘娘，如何了？白浅上神亲眼看到那个人偶和夜华在一起，虽然看着很是淡然，却瞒不过我的眼睛。那个女人的弱点，终于让本宫找到了，让她离开君上，也只是时间的问题。恭喜娘娘！去给我倒杯热茶。是。姑姑可要用膳？若说我会有不恨你的一日，怕也就是今日了。君上爱你入骨，想必你也不想看他娶旁人入这洗梧宫吧？素素，娘娘，若是君上回来，小的娘娘做个人偶骗他，怪罪娘娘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我这一族7万年前是为了天族被灭，退1万步，君上还需要留下我来稳住各分支部族的首领。有天君在，有这么多分支部族的首领在，放心，本宫不会有事。是。姑姑从十里桃林回来了，这都睡了2日了。是啊，姑姑，姑姑，抬点酒进来。姑姑，你就来了。哎呀，你知道吗？几日前，我问夜华认不认识我，他说他不认得。然后呢，
过几日，他就将另外一个女人带回家了。姑姑，太子殿下喝了忘川水，记不得姑姑也是应当的。记不得？那你可知道，他带回去那个女人，长得与团子的亲娘一般无二。素素，你也知道素素？我当初在天宫的时候，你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姑姑，太子殿下在天宫用劫魄灯造素素的骨血时，我以为姑姑心大，不会计较。不计较，那是因为我傻，觉得前尘往事嘛，不必太在意。直到今日，我看到他不认得我，只认得那个女人，我就知道，他放不下的是旁人。不是我，我知道他爱那个女人比爱我深，又或者是因为我蒙上眼睛，长得像极了他那位先夫人，所以他才会爱上我。姑姑，不如等太子殿下回来，当面问一下可好？如若他一直把你当做替身，那我们就退了婚。凤九从未见姑姑如此伤心。四叔一直说，墨渊上神魂飞魄散时，姑姑都没了半条命。可是今日姑姑看起来更可怕，凤九心疼。不必再说了，我想自己待会儿。姑姑，真的不让凤九陪着吗？说说话也好啊。不要说了，什么都不要说了。我只是想不明白，所以折腾自己罢了。那姑姑，为了青丘，你要保重身子。为了青丘，对，如果我退了婚，就只能回青丘了，做我的青丘女帝。你走吧。是。怎么那么刺眼啊？我就不信灭不掉你。既已对东荒大泽立了誓，是生生世世要成为夫妻的。夜华，夜华，这
九重天上就不是你这个女人该待的地方，你就从这诛仙台上跳下去，回你该回的地方。夜华，你相信我，没有推他，我没有推他。我没有能力保护你，我一定会和你成亲。从今以后，我会是你的少爷。夜华，不是我做的，为什么要我去还？你放过我吧，我也放过你，我们从此就两不相欠了。苏苏，苏苏，夜华，我竟是苏苏，苏苏就是我。姑姑，你还要搬酒？姑姑，你怎么了？你走吧。哦。大人也真是中邪了，一定要找到什么青丘仙境。来说媒的都给推了，老夫人也气得病死了。你说这造的是什么孽啊？我听个行走江湖的道士说，青丘啊，是出狐狸精的地方。咱们大人不会被狐狸精迷了心智吧？不得在背后议论大人。姑娘，这些年数不清多少次，老夫人想把你强行送入大人的房间，可都被姑娘婉拒了。姑娘，你也真是不容易啊。大人是个痴情的人，他心里只有那个青丘的仙人，没有我。姑姑，洗把脸吧。凤九，当初在九重天上，你是不是也经常化身成一只小狐狸，去一览芳华？没错。素素刚怀上孩子的时候，没有人陪她。只有你去陪他。素素刚被天君抓上天宫的时候，你还去吓唬过他，因为你觉得他抢了你姑姑的未婚夫婿。姑姑是怎么知道的？
这件事情除了我和帝君还有司命外，绝对没有第4个人知道。因为我就是团子的凡人娘亲，我就是素素。姑姑，你该不是喝多了在胡说吧？我知道你在怨恨太子殿下，忘不掉素素。但是姑姑你是青丘女君，而素素是个凡人，怎么能跟姑姑你相比呢？素素是素素，姑姑是姑姑啊。这不过是我飞身上神立的一个结罢了。我跟夜华，这是我的情结。姑姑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姑姑，姑姑，姑姑，你紧着身子些，这酒都喝了7、8日了，教中已无酒可搬了。若是再要讨酒喝，咪姑可真不敢给了呀。我的身子不打紧。姑姑方才说的都是醉话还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眼下我又想起一件大事来。姑姑，你这半醉半醒的，能想起什么事儿啊？我在下凡经历情劫的时候，那素锦趁火打劫了一双眼睛。现在我的劫也立完了，我那眼睛放在他的眼眶子里，好像也不是很合适。他养着我的眼睛，应该也不是很自在。我是不是该去讨回来？姑姑，这是醉话。那素锦娘娘什么时候欠了你一双眼睛啊？你不清楚，我不与你说。小九，你说，我那眼睛该不该讨回来？如若姑姑真的是素素，那当年在天宫受尽了委屈，这眼睛确实应该讨回来。我去就回，你们两个不要跟过来。姑姑若真的是素素的话，那就太惨了。什么太惨了？你不知道，当年素素在天宫里可是受尽了委屈和冷漠，还有冤枉。总之就是一个惨字。若真这么惨，讨回眼睛是应该的呀。没错。啊，不行，这样实在太危险了。我不能让姑姑再次吃亏。她要去九重天打架，怎么能少了我？姑姑，姑姑。青丘女君，岂是你们能拦的？小将参见姑姑。免礼。啊，你们不认识我吗？都怪我平日在太成宫待着，都不知道出来让你们认认脸。快让开，我要进去。九重天岂是一般人能擅闯的？姑娘说太成宫3个字，想用东华帝君吓唬我们不成？快让开啊！我是青丘小帝姬白凤九。假如姑娘刚才就自爆，我们倒是还能信。可现在刚进去一个青丘女君，就跑来一个青丘帝姬，这世上哪有这么巧的事？真的是气死我了！我跟你们讲，如果未来天后有什么3长2短的话，太子殿下一定会治你们的罪的。上神。
神，我在尿尿。上神驾到，素锦不胜惶恐。素锦揣摩上神的圣意，大约是来问君上的近况。若说起君上来，凡事的那个素素同君上处得很好，也将他照看得很好。如此这般，自然最好。夜华这厢有你照拂，我便也放心了。所以今日，我便来照拂照拂你。素锦，本上神这双眼睛，你用了300年，用的可好？你方才说什么？怎么？这双眼睛你用着用着，就忘了它的来历了吗？300年前，本上神经历情劫，丢了双眼睛在这。今日想起来，便特意过来取。你是素素？你说是你自己亲自动手，还是本上神替你动手？不可能！你怎么回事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到底是你自己弯，还是本上神替你弯？那个女人，她明明只是个凡人，不会是你的。她明明只是个凡人，不会是你的，不会。凡人怎样，神仙又怎样？只因我300年前化身为一个凡人，脓包了些，就准许你这个小神仙来夺我的眼睛，诓我跳诛仙台吗？看来你是不忍心自己亲自动手了。本上神近来人逢喜事，酒喝得多了些，手可能有点抖，弯的时候会有点痛，你多担待。不要挖我的眼睛！不要挖我的眼！很好。300年前你就喜欢装柔弱，我时时见你，你都在装柔弱。你就不能让本上神开开眼，看看你不柔弱是什么样子？那日夜华剜我眼睛时，对我说：“欠人的，终归是要还的。”之前你的眼睛是怎么没的？我们2个心知肚明。我的眼睛是怎么跑到你眼眶里的？我们2个也是心知肚明。我就是想要问问你，我怎么就不能拿回我的东西了？我的眼睛放在你那儿放了300年，怎么就变成你的东西了？
300年前的事，天君悄悄就给办了。今天的事我便也悄悄办了。你欠我的事情一共是2件，一件是眼睛，还有一件是诛仙台。眼睛的债，今日我就当你是还了。至于诛仙台，不如你正儿八经的从诛仙台上跳下去，又或者你去跟天君说，用你微弱的仙力去镇守囚禁擎苍的东皇钟，永生永世不得再上天宫。我绝不。不错嘛，终于勉强硬气了一回。那你的意思是希望本上神亲自去跟天君说？但你也知道我这个人，此一时彼一时，到时候我跟天君说的，可就不一定是眼下这一套了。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去找药王吧。白钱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这些日子，夜华不在天宫，却让他做下天枢星君，日夜守着弱水，会不会有什么蹊跷之处？估计是太子殿下快要大婚了，怕异族有异动。毕竟弱水河是天族和异族的接壤之地，总要多加守护才是。不会有这么简单。帝君的意思是怀疑和东皇钟有关。如果真的和东皇钟有关，那可就是大事了。太子殿下不该独自隐瞒。夜华如果不想说，也一定有他的道理。你随本君去一趟弱水。是。哎呀，真是气死我了！你们俩怎么就不知道我是谁呢？我和你们司命星君是好朋友，还有程昱元君。不信你们找他们俩来问一问，不就知道了吗？我是青丘白凤九，青丘小地姬。那好像是小地姬。九重天不能擅闯。姑娘就不要再次纠缠了。你去看看。好。是。小殿下，哎，今日怎么有空来九重天？司命，你快告诉他们俩我是谁。青丘小殿下。啊，二位通融通融。东华帝君在太晨宫等着这位小殿下呢。哎！别再胡闹了啊！天规森严，你若是再惹祸，帝君也帮不了你。我没有胡闹，我姑姑来找素锦娘娘了，我不能让她吃亏啊。什么？我和你说，我姑姑就是当年太子殿下放在心尖上的凡人娘子素素。上神就是素素。你可别骗我。我没有骗你，真的是我姑姑她自己打碎了结魄灯，想起了前尘往事。她说当初做素素的时候，是她飞升上神的情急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我明白了。对啊，如今姑姑想起来了，就来找素锦娘娘要眼睛了。你还记得那个时候素锦娘娘掉下诛仙台，
说是素素把他推下去的。对。姑姑想起来之后，知道他是在冤枉他，所以他就来找素锦娘娘要眼睛了。那岂不是要大闹一场？所以啊，我现在不能跟你多说了，我怕我姑姑吃亏，我得去洗蜈蚣。小殿下，小殿下，快，星罗，马上到了，娘娘，快！哎，素锦丫头，你的眼睛怎么了？叔伯，叔伯，你们要替我做主啊！快带我去大殿！快，苏姐，哎，你给我站住！我姑姑呢？你姑姑她抢了我一双眼睛，我正要去找天君要说法呢。你这个女人实在是太恶毒了！当初你陷害我姑姑推你下诛仙台，害得太子殿下把她的眼睛都给挖了。我姑姑伤心欲绝，从诛仙台上跳了下去。这双眼睛本来就是我姑姑的，自然是要还给她的。你需要在这血口喷人？我怎么会知道当初的素素就是你的姑姑？就算我知道她是你姑姑，可又如何？她假扮柔弱推我下诛仙台，伤了我的一双眼睛就要赔给我，哪怕她是上神也要赔给我。哼！你们青丘的女人是高贵，一个个生下来都是地基，可又如何？难道我天族的女人就该被欺负吗？你这个女人怎么这么恶毒啊！事到今日，你还在污蔑我们青丘。你姑姑推我下诛仙台在先，还我眼睛在后，我有什么错？难道她是上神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九重天！我告诉你，白凤九，你别以为仅凭你们姑侄两个说的话就可以颠倒黑白。今天不管你说什么，你姑姑她都必须给我一个公道，将我的眼睛还回来。素锦丫头，听了半天，我怎么没听懂啊？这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你怎么会和青丘的人有争执？叔伯，是青丘白浅，他挖走了我的眼睛。什么？他为什么要挖你的眼睛？他就是当年的素素。白浅上神是当年那个凡人。不错。你不要听他胡说，他满口胡言乱语。放肆！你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？不要以为有青丘给你们撑腰，就可以在这里大呼小叫，真是没有规矩。叔伯，你们现在赶紧带我去大殿，我要一五一十的向天君禀明此事，哪怕最后要我们向青丘低头，我也要把这件事情给说清楚。我的眼睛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天族的颜面。素锦丫头放心，是非曲直到天君面前一说就知道了，不用怕，我们陪你去。好，走，走。绝对不能让他去蛊惑天君，他才是颠倒黑白的那个人。你不要拦我！跟我走。奴婢见过上神。夜华，你可晓得，300年前的痛就像痛在昨日。什么大义，什么道理，什么为了维护我这一介凡人而不得不为，我全不想管。我只记得宿在一览风华中的一个个孤寂的夜，一点点被磨尽了卑微的希望。夜华，你让我如何与你成亲？
说你将你四哥藏在酒窖里的酒都喝完了，你这次来该不会是问我讨酒喝吧？啊，这双眼睛于300年还能被你找回来，真是奇事啊！你喝了我给你的药，竟然还能记起那很伤情的前尘过往，更是奇事。这眼睛从仙体上摘下来，不得超过7749日，否则就用不了了，对吧？我当初以为这双眼睛丢了便是丢了，没想到竟然安在别人的脸上，而如今还被你找了回来。替我把眼睛安回去吧。这安是可以的，不过你且等我把上面的浊气先清除完之后，清完了才能帮你安上去。不急。小五，你还没告诉我究竟是何人拿了你这双眼睛？一段情节，不提也罢。苏苏，大人，你知道为什么给你取名叫苏苏吗？大人从未提起过。因为初见你的时候，你穿着一身素衣。苏苏，我这一生都在当个人。奴婢知道，大人一直在等青丘的一位仙子。是啊，我11岁时，他来找我，说待我成年，便要嫁与我。可惜他没来。都说神仙活得久，像是我这短短的一生，不过是他10几日的光景。看来我是等不到了。因终身未娶，从未辜负过那位仙子。他不会怪我失言吧？在我死后，将我的尸首烧成灰，和这珠船葬在一起。
昆仑虚，我为何会在这里？夜华，沐月上人。夜华，或许你该改口叫我一声大哥。大哥，你是父神的儿子，我的同胞弟弟。当年因为一些意外，导致你的元神陷入了沉睡之中，于是父神便将你的元神放入了一株金莲。父神身归混沌之日，将你托付于我，我便将你带回昆仑虚，放在这个莲池之中，等你醒来。当年白浅在此学艺时，最喜欢照看的便是你这株金莲。或许这就是冥冥之中的天意。也是你们该好好珍惜的一段缘分。我本是在闭关，后来还是想见一见你，毕竟我已经等了你10几万年了。天君，天君，素锦，天君，天君，帝君，天君，你一定要给素锦做主啊！当年的事情，天君您最为清楚，你一定要给素锦做主啊，天君！你先起来。不，素锦不能起来。素锦若是起来，就等于承认了这桩罪名。白浅上神，他不仅挖走了我的眼睛，他还要我为他当年跳下诛仙台的事赔罪，要我自请出去献祭，去守弱水之滨，求得擎苍的东皇钟，永生永世不再上天。虽然我们天族因为桑吉之事欠了他们青丘一笔债，可也不能任由那位上神如此随便，冤枉处置我们天族的人。不错，如果任由别人欺负素锦的话，我们怎么对得起我们昔日的兄弟？你们不能只听素锦的一面之词，你们要听听我的，听听我姑姑的呀。你姑姑挖走人家的眼睛就一走了之啊？她是青丘的女君，又是四海八荒尊称的姑姑，我们如何请得动她？如果说你姑姑真想给天族一个交代，那她就不该偷偷的做了此事，又偷偷的逃走。我姑姑偷偷走掉，还不是为了给你们天族一个颜面？难道要我姑姑昭告四海，告诉所有人，你们这个素锦娘娘当初在做天妃的时候就如此恶毒，欺负一个无权无势的人，抢走她的夫婿，夺走她的双眼，害她跳下诛仙台这件事情吗？你这个小姑娘怎么如此恶毒？你姑姑挖走了我的眼睛，你居然还为她在这颠倒黑白！你们天族就是欺负人，你们为什么只听她说话？你们陷害我姑姑1次还不够，还要陷害她第2次吗？放肆！确实放肆。帝君，你不是来帮我的吗？现在为什么帮助素锦说话？这件事情扑朔迷离，每个人说的都不同。本帝君有句话，虽然可能会得罪天君，但还是觉得必须要说。帝君请说。这件事情关系到天族和青丘，
素锦又曾经是天君的天妃，所以这件事情天君不该出面，否则难免留下口实，让青丘以为我们在审这桩案的时候是有私心的。帝君的意思是，天下人都知道，本帝君是曾经的天地共主，又和任何部族都没有亲近的关系，后宫空置，远离红尘。所以这桩公案应该由我来主持，才能堵住悠悠众口。可是帝君与青丘的白凤酒之间，怎么？我刚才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帝君这是要让本君从这件事中抽身，要给青丘一个交代。如今这情景，本君确实不能再维护他了，且看他自己的造化吧。本君认为，帝君的这番话确实有些道理，那本君就在一旁听审，不再插言。素锦，你可认为本帝君会偏袒青丘？素锦不敢怀疑帝君。你们呢？可认为本帝君会偏袒白浅？臣等不敢。那素锦，你就慢慢说吧，就从7万年前说起。我久居太晨宫，并不知道你们的事，现在就给你们这个机会，将此事说清楚。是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让小仙好找啊，不是应该在洗梧宫醒来吗？不知道，我是从昆仑虚醒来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回来了？哦，小仙翻看了运簿，才知道太子殿下相思成疾，竟然这么年轻就病逝了。哎，回来了就好。殿内有一件大事，太子殿下快随我去看看吧。出什么事了？青丘白浅上神闯入洗梧宫，亲手将素锦娘娘的双眼摘去后，就消失无踪了。后来青丘小殿下赶来，与素锦娘娘大闹。一个说青丘仗势欺人，一个说素锦娘娘当初陷害了上神，吵得不可开交啊！你说，浅浅的夺走了素锦的双眼？是。浅浅，殿下走不得。帝君说，只有太子殿下才能解决此事。好吧，你帮我去请3个人，我二叔、三叔还有刚从凡间历劫回来的元贞。是。还有，在凡间服侍我母亲的一个人偶，叫素素。素素，小仙这就去。太子殿下，不知殿下这么着急召见，所谓何事啊？今日我要为元贞平反，还他一个公道。算了，元贞已经历劫归来，白浅上神在凡间又保他没受什么大苦，这公道我们就不要了。我知道当初夫君惩治元贞，是因为看我被贬为北海水君之后，依然宠爱着绍兴，他气不过，想给我一个教训罢了。其实作为儿子，当初那么伤他的心，如今让我的儿子受受过，也没什么可说的。夜华，二叔心领了。二叔有没有想过，倘若今日不将此事理清楚，日后元贞，或是你其他子嗣，还会接连受苦，那时又该如何？这，二哥，夜华说的没错，是非曲直，总要弄个明白，否则对元贞也太不公平了。
好，一会儿到了大殿，你让我怎么做，我就怎么做。说实话就好，知道吗？好。太子殿下，你看看，可是此人？没错，就是他。我们进去吧。那青丘白青他还威胁我，让我来天君这儿领罪，让我去守弱水之滨，求着擎苍的东皇钟，永生永世再不上天，对吧？对。免礼。太子殿下回来了。本君今日恰好回来，听说大殿上发生了事，特地来看看。你也该来。说起来，这都是你后宫的事，却要让本帝君主持大局，也是为难。是。夜华，夜华，夜华，你要为素锦做主啊，夜华。你放心，本君今日来，就是为你做主的。娘娘，你是谁？是我呀，娘娘。我不认识你，你不要叫我。娘娘，这是谁啊？我不认识他，让他走，不要跟着我，让他走。这是。人偶。天君，夜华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儿臣在凡间历劫时，素锦做了这个人偶来诱惑我。不知按照天族律法，父君认为该如何处置？用妖法邪术魅惑天族储君，当革去仙籍，坠入畜生道。记下来。是。不，这个不是我做的，不是我做的，不是我。怎么今日连北海水君也这么闲，竟带着大皇子来大殿了？儿臣今日就是为了元贞曾经被错判的案子而来。错判？你是说本君当初错判了？元贞，将那日的经过如实说来。是。天君、帝君，各位叔叔伯伯，元贞给你们请安了。不必多礼，直接说吧。今日本帝君在此，会为你主持公道。是。元贞没有调戏过素锦娘娘。那日天君生辰，我陪着父君来贺寿，父君先去面见天君，让我在外守着。素锦娘娘就在此时来到我这里，说天君其实在洗蜈蚣，还笑着说要亲自带我去。后来素锦娘娘就用仙法使我昏迷，还把我灌醉，扯开我的衣服。我再醒来的时候，素锦娘娘就哭着喊着说我调戏她，场面十分混乱。我就傻坐着，直到看着她要拿白绫来上吊，天君您就来了。大概就是这样，我都说完了。
说的不错，很清楚。素锦，你可有什么要反驳的？他在说谎，明明就是他喝醉了酒闯入我的寝殿，要对我图谋不轨。他说谎。元贞，那时是你第几次来天国？第一次。所以素锦，你以为一个第一次来九重天的人，会顺利找到洗无宫，又从洗无宫诸多寝殿中找到你的寝殿，去非礼你吗？想不出理由来，就先不要说话。那乐须娘娘以为，这陷害天君之孙的罪，该如何算？除去仙籍，贬至畜生道。司命在，记下。是。这还没有开始审素锦和白浅上神的案，怎么就已经这么多罪名了？不，帝君，帝君，你冤枉我！你和青丘的埋凤就缠到一起，你们冤枉我，冤枉我！放肆！天君，天君，天君，你要给素锦做主啊！天君，他们都是一群小人，你不要听他们的。他们合在一起冤枉我，他们冤枉我，天君。你的意思是，本君也是趋炎附势的小人了？身为本君的侧妃，竟如此污蔑君上，这又是什么罪名？那这罪名可就大了，要比前两者的罪都要大。素锦，你可要想清楚。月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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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能对我这么狠心，你不可以。难道你忘了吗？我从小陪着你一起长大。我刚才就是一时急了，慌了。月华，你不能跟着他们一起这么污蔑我，你不可以，不可以呀！本君是天族太子，绝不会偏袒任何人。就算要偏袒，也该偏袒身为侧妃的你，不是吗？不，你从来都没有偏袒过我，从来都没有，永远都是把我往外推。无论我对你有多好，都没有用，都没有用。这接下来还要什么？以白浅上神的人品，对比面前这个劣迹斑斑的女人，如果再审下去，恐怕日后青丘会埋怨我们，相信这种人，去冤枉青丘女君吧。确实，不用再审了。素锦，你真令本君失望，太失望了。臣以为，帝君说的有道理。庆幸的是，今天大殿之上都是自己家里人，没有将这件事情的影响扩大。作为从小抚养素锦长大的儿臣，教出这样的女人，也是很惭愧的。请父君早早下旨，将素锦处置掉，以免以后再生出什么事端来。臣附议，臣也无话可说。臣也附议。叔伯，诸位叔伯，诸位叔伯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呀！叔伯，你看，我是九重天的公主啊！叔伯，叔伯，你难道忘了我的父母亲了吗？当初
就是他们牺牲了性命才救了你们呀！你们都忘了吗？哎呀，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怎么对得起你那忠烈的父母？苏秦，本君念你是忠祖之后，就不再追究你做人偶蛊惑太子夜华的罪了。但是元贞的事和白浅上神那儿，你必须有个交代。你今日就自请了命，去弱水吧，带他退下。不要，天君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去，我不去，天君，夜华，我不走。夜华，你和白浅上神的婚事不能再耽搁了。本君这就去见胡帝，定好了日子，迎娶她上九重天。孙儿遵旨。臣等恭贺太殿下。夜华，母妃有何吩咐？我真是没想到，青丘白浅，居然就是300年前的那个凡人素素。虽然，为了青丘和天族的情谊，你必须要娶她，可是，我还是觉得，让你受了很多委屈。你们的婚期，你有何打算9月初2。什么？浅浅说，9月初2是个万事皆宜的好日子，她想在那天把婚事办了。母妃，你放心，无论过去发生过多少事，他还是我一直等着的那个人。除了他，我谁都不要。好吧，那我就去做些安排。